58岁的倪萍和62岁的刘晓庆同框对比照，看得出来倪萍已经是年老色衰了，脸上的皱纹非常的明显，而刘晓庆依然是显得年轻阳光。而且最值得强调的是，倪萍居然还小4岁，这两人的皮肤和身材完全就不是一个年代的人呢。但是两人看起来，一个是80岁老太，一个是48岁少女，倪萍更像是刘晓庆的妈妈。现任58岁的倪萍虽然显身，身材发福似臃肿，网友称不仔细看还真的认不出来了。倪萍是迄今为止中国最有名的主持人之一。前后主持了13届央视春晚，倪萍曾经主持的节目眼睛里绽放光芒，嘴角洋溢着笑容，那最朴素又动人的语言，最善良又最充沛的泪水，深深地打动了我。我想这也是留给几代中国电视观众最美好的记忆。倪萍要比刘晓庆瘦得苦多，操劳更多。倪萍从成名开始，一家老老小小10几口人都靠她养。倪萍儿子生下来就是先天性白内障，为了给儿子治病，10多年来四处奔波。其次，倪萍患有甲亢，这种病是慢性病，很难治愈或短根。老年的倪萍常年经受疾病的困扰。倪萍曾说过，每个女明星女演员不整容，连我也打过美容针，所以一旦不打了不保养了会反弹，比正常人老得更快。